好久不见，大家好，大家晚上好。没有直播了，想我，我也想你们。封面你笑了，卡。哎呦，我都不敢直播了，因为太卡了。谢谢摄魂摄取灵魂的小妖怪的圣诞树。我真不敢直播，太卡了，我绝望了。我不知道为什么我那边那么卡，怎么办？好卡，对不对？谢谢直立行走的圣诞树，不卡吗？我都不想直播了，太卡了，因为每次说要不要直播一会儿呢，我就前几天在拍东西，八号在拍东西，本来想要不要直播一会儿，然后想哎，又累而且又卡，算了，不直播了，就休息了。然后那天拍摄眼睛特别红，然后有点想吐，就没直播了。谢谢一颗丸子，谢大。谢谢大家的礼物刷皮儿，谢谢天天在摸鱼，今天出去探店了，谢谢一颗丸子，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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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现在有点点想吐，但还好，我是因为坐车特别容易想吐。谢谢 Valen09 的圣诞树，哇，明天的安可我还没有复习，明天去剧场复习吧，还好是晚上公演，明天的 Unit 还没排练，跟严娜一起，她不在，所以排练不了。谢谢小南的圣诞树，没有晕车贴。谢谢我是未来星，谢谢柴木。好哦，谢谢三万，谢谢麻薯团，谢谢草长莺飞。因为今天去外面拍了一个澎湃探店，所以就化妆了。谢谢麻油拌面的圣诞树。西亚瓦塞利莫，明天 Unit 整活吗？可能整吧，主要是严娜她最近上学很忙，我们还没排练，明天继续剧场想戴假发来着，我买了很多假发，但是有一个绿假发没到货，但是应该会戴个假发吧，但我怕丑了就不戴了。但是口黑我不知道，还有口黑去哪儿了，你们记得提醒我戴口黑啊，口绿还口绿呢，但我那个绿色假发没戴呢。谢谢想吃这个那个，谢谢杨小溪，谢谢久等了。九令完了，要切割了，要卡了，猪要卡了，要卡了。谢谢2234，没卡哦，危险。谢谢街楼王的夜蝶，谢谢 smile 光，我现在切割都不敢切。你降落的太突然了，我刚好呢又路过了。哎，我口黑口绿放哪儿了？机会难得，有主观觉得，想明强又碰不得。放哪儿了？谢谢始终十一号。哦，在这儿。耶、yeah ，有点颜色。哈，谢谢石化的狗蛋儿。哦哟，但是它好像要厚涂，像那个锅底灰。你像天外来物一样求之不得，锅底灰刚刚可以涂当眼影涂。谢谢二姐，谢谢大家的礼物刷屏，这些群真太难了。我隐藏的是好香哦，这个，但这个好便宜，
那些拉不拉花，那些小学男生祈祷的皇冠，小学男生的祈祷，这个绿的感觉好好看啊。我无论如何到时候我假发发货了一定给你们看，那个假发居然是预售款，绝了，下次直播给大家戴一下吧，九令的假发。但我觉得我应该不适合，因为我的脸太圆了，但是可以画点荒木线。我觉得就是九令特别的帅，但是呢他是因为他有荒木线所以帅，我没有荒木线所以不没有没也没说我不帅的意思，就是没他那么帅好吧。卓楚就是怎么这样，谢谢白景和也，谢谢笨蛋。我开始找你了，回想过得低有的同手同脚，我以前好像会唱来着，然后现在不会唱了，我小时候好像会唱。谢谢就等了，谢谢柴柴麦旋风，我就有点咋咋呼呼的，不好意思啊，嗯，吓到您嘞。没有没有没有，其实双子座就是这个性格了。谢谢小欧，我前几天不是去看了那个睡眠科嘛，然后结果他让我去做了一堆测试，然后谢谢想吃这个那个的圣诞树，对，双子座应该懂的，谢谢 VK。 然后他跟我讲特别严重特别严重，就各种重度这个重度那个，然后还有什么双向什么什么的，然后我就不信。谢谢 ZZ7849， 然后他说要给我开药，我说那别开了，你就给我开个就是治失眠的药就好了，就是其他的就别开了。他说行吧。然后说行吧，他说你之后如果实在是就不行再过去再开药那种药，我说好吧，因为我觉得我开了也不会吃又贵，然后就开了就是失眠的药。谢谢变态辣鸡，谢谢浅草，我觉得没必要，因为我感觉就是现在是个人大家都可能会有或多或少有一点这种，对，就是不要为了 emo 而 emo 吧，就是反正自己可以调节过来的，对，专业医院。我去的是那个宛平南，谢谢欧欧，谢谢云中绽放的草儿。我觉得真的，而且我进团之后其实好很多了，我以前可能确实那个，因为我以前就是我看了一下那些症状，我去查了一下，就是说出现幻听什么的，我以前真的会出现幻听，而且是没有什么原因的。但是现在我进团之后就没了，对，我进团之后开朗了很多，我觉得我已经调整的已经差不多了。谢谢软剁剁，谢谢一条咸鱼啊，我觉得就是没必要就是乱吃药。谢谢今天天气超级好的夜底，那种东西说实话会有依赖性，而且你会觉得一直想着会说啊我好像有这个什么什么症，我会一直想着，就会越来越严重，你们知道那种感觉吗？会一直想着，会被影响到，所以我觉得没必要。对，而且我觉得现在的人大家压力那么大，然后这么卷，大家或多或少都有一点点，其实，对，大家不要被心理暗示到了，我想说的就是这一点。谢谢九九不八八的圣诞树，对啊，不要被反向心理暗示了，谢谢鹅鹅，谢谢云云。对，主要是胃 relaxing， 谢谢小晨晨。对，现在或多或少都有点心理亚健康，确实，然后就是激素调节问题，有时候就是哎吃点糖。你看我昨天那个真的哇，可能是被我咬碎了，原因贼苦。谢谢今天天气超级好，下次不要把那个咬碎了。今天没有吃哦，我一会要吃了，晚上等会儿直播完再吃。他那个药吃完饭之后，
两小时之后才能吃，它是饭后两小时后吃的东西。我刚吃了饭，我去吃了香菜，去吃了鱿鱼须。没有很辣，就那个辣椒炒肉有点辣，但是还好啊，其实还好吧，虽然有点点怪咖。失落沙洲又卡了，救命。哎呦我不会呀、啊、谢谢糖啊糖的圣诞树。我终于知道，我终于理解了，就我以前不是喜欢看那种抖音主播嘛，然后就是我有时候会很想要那些主播就是唱我想要他们唱的歌，他们会说啊不会不会，我会很烦躁。现在我非常的理解他们。就每个人都自己就是会的东西好吗？谢谢一颗大一颗蔬菜，而且就是要学的学一首歌真的很长时间。谢谢想把名字取长一点的基金，谢谢姐姐，你取这个名字就很误导性。然后我今天去某静安寺又听了接唱，然后还有各种就是吉他弹唱的接唱什么的，就觉得哇，感觉好怀念啊，很久没有看接唱了。以前就经常会去就是一个人去静安寺啊，或者是去淮海路那边，就是会去啊静静的看别人接唱，就这样看着别人，但是也因为很多人围观嘛，我也不会我不会离很近，就在旁边听着，然后拍点视频发口袋或者是。哎刚刚是什么，谢谢礼物刷皮儿。哪天去接唱，好像确实口袋修好了，也能去了。谢渡边包，谢差不多得了。冻死了，等哪天下雪了我就去吧。而且其实接唱会被举报的，就是不太好搞，会被赶，你们就会看到有一个人啊，你们就会看到我被保安赶，你们就会嘲笑我，就会上沙雕 bot。 因为我经常看那种抖音主播啊在接唱，然后就会唱到一半就给保安过来把他赶走了，然后本来他的观看人数是20几个人在看，寥寥无几，就没有弹幕，没有弹幕，然后哎保安一来赶，哇观看人数蹭蹭往上涨，然后弹幕好多。他们就喜欢看热闹，你们知道吗？就很好笑。无语，别人唱歌没人看，看热闹一堆，而我真的是在听歌的，我是真的在认真听歌，好吗？谢谢小圣圣的圣诞卡。对，吃瓜群众。哎，像我多年也没有多年，我那么多年也没有很多年，就一年多的人类观察日记。谢谢马里奥里奥，就我一个人在中心或者是一个人我们不是无聊的时候，就是闲下来的时候就喜欢听歌，像我昨天还有今天下午就听了很久的歌，谢久等了。我昨天晚上在听，莫名其妙在听梦龙。抖音很适合观察人类，对。哇我昨天哦，我记得之前有次看抖音直播，我忘了看哪个主播了，也是接唱主播，然后就有一个不知道是什么，忘了是什么事情了，反正导致很多人围观，什么事情来着，好像不是保安赶他，好像是有醉汉吧去惹他，然后再吵架。谢谢小南，谢谢法师。哦好像是有醉汉然后去惹他，还是、哦、好像还是个大妈，好像喝醉了个大妈，然后惹他，然后就是去说他，去吵他，去抢他的麦，让他生气了。生气之后呢，那个大妈说啊你居然骂我，谢谢小欧的圣诞树。然后就在那里撒泼嘛，撒完泼之后
那个主播就很无语，因为那个主播长得很人高马大嘛，一看就知道像欺负人那种啊，像欺负人那种。然后大妈说啊，你欺负人，你居然啊，你一个大汉居然骂我。然后，对，其实是那个大妈先挑事儿的，然后弹幕就说快录屏，快录屏，我们有录屏的，我们有录屏，快报警，快报警。然后那个主播说没必要，没必要，因为他自己也是在违法街唱，不是违法，我不违法，就是在也没有违规啊，就是在大马路上啊，对吧？没必要，没必要，少一事就少一事。哎，等一下，少一事是一事。然后后来那个大妈就看到那个主播不理他，主播一直在跟弹幕的粉丝聊天，跟家人们聊天，谢谢离离云上草的圣诞树，然后开始抢吉他，把他吉他一摔一踢，然后那个主播发火了，然后过去推了他一把，然后大妈说啊，你推我，然后就报警了，然后那个大妈报警了，谢谢草长莺飞，他真的报警了。然后城管可能深夜就是凌晨的城管可能特别闲，就真的5分钟之内赶过来了，你们懂吗？哇哦！那天我就躺床上看，看清醒，本来想看，就是想边听街唱主播边睡着的，给我看清醒了，我就弹起来，哦，这么精彩，赶紧录屏。谢谢草原甜的我只想打钱。然后警察来了，警察来，是城管，不知道是城管还是警察来了。然后来了之后说怎么回事啊？然后那大妈说，反正就那个背景啊，就是一个直播背景，然后后面马路停了个警车。停了个警车，然后主播很无奈，一个大叔壮汉主播和一个大妈，那个大叔很那个壮汉很无奈，说他先惹我的，然后那个大妈说我哪一下我还惹你了，你推我，你打人，你还骂我，然后那个壮汉就很无奈，我就在那里好好唱歌，你过来，就怎么说呢？非常的搞笑，非常的搞笑。然后弹幕就非常心疼主播，因为他目睹了全程嘛，就说啊，主播我都录屏了，谢二狗在吃柠檬的圣诞树，然后给他刷礼物，对，看了回放。然后那个后来那个派出所的人啊，就说那你们都跟我去派出所走一趟吧，然后就把大妈和那个主播都拉到那个警车上去了。然后那个直播他没关，更可怕是他直播没关，谢谢木叔，他把那个手机啊，他想哎，家人们我要去派出所了，然后就把那个手机这样拿着，把它放到口袋里面，你知道吗？我们能听到声音，他没关，他就这样放着的，他就这样悄悄的直播，知道吗？然后就这么很卡，有时候会卡一下，就这么一卡一卡，到了，就是过了那么5分钟，到了派出所旁边的派出所，很近，超近，没有5分钟，就1分钟，到了派出所。然后反正我看都醒了，都快已经凌晨3-4点了，说哇好精彩啊。然后对，沉浸式进橘子，真的是沉浸式进橘子。然后进了橘子之后呢，大妈先被拉进去，然后好像是被教育了吧，就是他们被分开拉了，因为不然会吵起来嘛，被分开了。主播被放到另一块，然后大妈被放到另一块，然后大妈被教育了，说你就不能够惹事情，喝那么多酒什么什么什么，反正差不多就被赶走了，然后被劝走了，然后主播被放到另一块，然后那个警察就问发生什么事情了，非常温柔，他说发生什么事情了，然后那个主播就拿着手机说。就是我刚刚在那个直播唱歌，然后就是他过来惹我，他说啊，没事你去吧，然后就把他放走了。我心想哇哦，怎么这么讲道理的，怎么会这样？我开始还以为就是按照那种电视剧和那种电影的情节，应该是那个看起来很凶的大叔，应该那个主播看起来很凶的主播应该会被误解，然后受到惩罚，应该会为难一下主播，说罚款，被关进去。结果并没有，见多了，对，见多，经常想快下班吧，没有。哦，就是电视剧是演的，其实大家都看得出来的，大家都能还是现实生活中还是能明辨是非的。
谢云中绽放的草儿，主要是那个主播天天都在那儿唱歌，而且就是据说过了零点之后保安就不赶人了，就是零点之前是不能唱接唱的，零点之后就能唱，所以保安都认识那个主播了，所以哎，他们都熟了那个人是什么样的就是性格了，所以估计对不会扰民的。马路上谢谢二狗在吃柠檬的用外发电，而且那附近是酒吧一条街，所以刚刚的大妈是喝了酒的。为什么喝了酒？因为那边全都是酒吧，你们懂吗？所以不扰民的。对 Do you speak French? 大妈我不知道啊，就大妈呀，怎么了？反正就 酒吧附近不知道是什么夜总会还是什么，就各种东西我忘了，好久以前的事情了，好像是去年的下半年的事情吧。那段时间天天就是我深夜睡不着觉，又刷抖音看有什么好玩的抖音，看到听歌就想啊开在这里听着吧，听一晚上睡觉，结果有精彩，哎又醒了，谢差不多得了。对，真的有时候抖音直播哦，还有一次我看到那个就是看静安寺的直播，静安寺的接唱直播，我当时在房间里面没有在现场，然后呢就是静安寺的一个乐队在直播嘛，后面有个大叔在跳舞在伴舞，哇太抢镜了，就是他比乐队抢镜多了，我不知道我的录播还在，应该不在，应该被我删了，哇哦。然后乐队特别想把他赶走，因为他太抢镜了，而且他有时候偶尔还会跑到那个抖音直播的界面，这样子把脸伸这么前面挡镜头，接走消。后来那个主唱习惯了，就跟家人们说，跟粉丝说啊，不管他了，他可以给我们免费伴舞，挺好的。然后最后他就成了他们的吉祥物了，就这么跳了一下午啊。静安寺门口是吗？有人知道那个人吗？有人知道那个大叔吗？真的他就一直在那里跳舞，哇好精彩，跳了一下午。我没看一下午了，不现在应该没在了，好像就那一次看到了，后来就没看到了，大家反正就也没管他，他在后面跳舞。男团梦，对，反正就根据音乐旋律不同的舞蹈，哎，舞姿很，而且舞姿非常的奇葩，就特别的怎么说呢，不是惊悚，特别广阔的，反正静安寺很多就是高人，蛮厉害的。嗯，当时我还把它分享给了，就是我还把它就是录屏分享到朋友圈，后来好像那视频被我删了，因为觉得很占空间。我是不是发到了？我是不是发过口袋房间？我忘了，看榜三。你们是不是看到抖音直播还绑几绑几的？让吹，让这风吹，是不是？哎，榜一大哥，榜二大哥，谢谢榜一大哥，真的是 PTSD 了。对，我现在也只看口袋了。谢谢木三岁不上幼儿园的圣诞树，谢谢。蓦然察觉的暗恋，我们来唱歌吧。感觉我说这么多话唱不了歌，唱点歌吧。谢谢小南，谢谢奇妙能力歌会，谢谢小南，谢谢云天草。谢谢久等了，我要把声音回来一下，刚刚说话说太夹了，有点卡住了，找歌词啊。我想说却在开口的时候变沉默，这世界有神秘又赤裸，我该要怎么做，新的未来才会兑现承诺，
躲在角落会让人焦灼，太多爱的名义奔赴在我的领地，那些只言片语戳中我的心，啊多童话梦境出现在我的回忆，就像为一稻草勒住我的心啊啊！曾经我悲观不谈，遗憾不堪，感叹疲倦，辗转难安，看淡释然，放慢长谈，期盼远看，了断勇敢，一半明白，一半混乱，一半简单，一半很难，全都与你无关。这首歌叫做《好想我回来》啊。人群之中恍然失措，没什么人去下都寂寞，我有我的节奏，善待所有哪怕不属于我，心也在说你何必这样活，太多爱的名义奔赴在我的领地，那些只言片语戳中我的心啊啊，再多童话梦境出现在我的回忆，就像为一稻草勒住我的心啊啊。曾经我悲观不谈，遗憾不堪，感叹疲倦，辗转难安，看淡释然，放慢长谈，旁观远看，了断勇敢，一半明白，一半混乱，一半简单，一半很难，全都苍白，那些姿态，那些伤害，不想离开，如果我悲观孤单，遗憾不堪，感叹疲倦，辗转难安，看淡释然，放慢长谈，期盼远看，了解勇敢，一半明白，一半混乱，一半简单，一半很难，就算与你有关，但我会向前看。这后面的哭声我真的觉得很好笑，这个好像是 B 站的 UP 主扒的那个伴奏带，有点不高清。对，这首歌还没有出音源，这首歌是那个好想爱这个世界啊的梦幻联动，叫做好想我回来啊，然后是现在只有 Live 版，没有出音源，所以音质不好。想试唱一下，因为最近一直在听，感觉很洗脑。然后还有一个小镇里的花，谢 ZZ7849，因为很多人都提了这些歌，所以就唱一下。
山，请你慢些走向我呀，跨过河流，别惊醒了雨人。风将云卷成几张帆呀，那飞鸟就衔来千遍黄昏。因为太低了，所以我改了一下。本来是荒魂，那个魂就唱不下去。还剩不下这一弯月呀，一出眉头，回头满是风尘。火烧着星辰熄不灭呀，万丈这浪漫前尘，那场火烧出人心的道道沟壑，花就在火海里摇曳开着。皇冠，谢谢大家的礼物刷屏，谢谢遇见木。这两首歌肯定大家都没有听过吧？刻不行，我听过。一闪一闪亮晶晶，
其实还有首歌我会唱，但是那首歌还是算了。飞行模式我也会，但是哎，太难了。刚刚你们说想听什么来着？谢谢离离云上草的圣诞树。都这些歌都没有出音源，所以没有听过，很正常啦。结伴，结伴，明天唱，明天照唱结伴。追光者，追光者。我怎么觉得我的这个变怪了？如果说你是海上的烟火，我是浪花的泡沫，某一刻你的光照亮了我。如果说你是遥远的星河，遥远的让人想哭，我是追逐着你的眼眸，总在孤单时候眺望夜空。我可以跟在你身后，像影子追着光梦游。我可以等在这路口，不管你会不会经过。每当我为你抬起头，连眼泪都觉得自由。有的爱像大雨滂沱，边拥有边失去着。如果说你是夏夜的萤火，孩子们为你唱歌，那么我是想要画你的手。你看我多么渺小一个我，因为你有梦可做。也许你不会为我停留，那就让我站在你的背后。我可以跟在你身后，像影子追着光梦游。我可以等在这路口，不管你会不会经过。每当我为你抬起头，连眼泪都觉得自由。有的爱像大雨滂沱，却依然相信彩虹。今晚可以睡个好觉，对，还有五分钟就可以签到了，超话。哎，还有五分钟就跨年了，谢谢长在天上的大企鹅啦。身后像影子追着光梦游，我可以等在这路口，不管你会不会经过。每当我为你抬起头，连眼泪都觉得自由。有的爱像大雨滂沱，却依然相信彩虹。谢谢吴旭旭，谢谢大家留下微信。今天天气超级好的皇冠，超话断签一周了，那你补钱卡补多少补钱卡？那太难了。刚刚什么雨烟那首歌不会啊？阿拉斯加海湾。你们不会听腻吗？这首歌，我是听腻了。上天哪，难道
我很爱他，怎么明明相爱的两个人，你要拆散他们啊？上天啊，你千万不要偷偷告诉他，在无数夜深人静的夜晚，有个人在想他。以后的日子你要好好照顾他，我不在他身旁你不能欺负他，别再让人走进他心里，最后却又离开他，因为我不愿再看他流泪了。还有两分钟超话就要前刀了，上天啊，你是不是在偷偷看笑话，明知我还没能力保护他，让我们相遇啊。上天啊，他最近是否不再失眠了，人世间温情化作一缕风代替我拥抱他。以后的日子你要好好照顾他，我不在他身旁你不能欺负他，别再让人走进他心里，最后却又离开他，因为我不愿再看他流泪啦。希望我的努力能够赶上他，有钱我能给他完整的一个家，完整的家。可若你安排了别人给他，我会祝福他。上天你别管我，先让他幸福吧。上天啊，这些晚上我对你说的话，你千万不要小心告诉他，我怕会吵醒他。上天啊，你千万不要偷偷告诉他，在无数夜深人静的夜晚，我依旧在想他。第十名了，这么快，不是才零点吗？谢谢借了王的圣诞卡，谢谢大家的礼物刷屏，十二点啦！12月12号快乐，双十二快乐，快乐。什么又开始投资了吗？投资到底是什么？我觉得好像我们小偶像没有参与感，以前还有参与感，可以砸金蛋。谢谢 Barry 言投投资。光落在你脸上，可爱一如往常，你的一寸一寸牵满欲望，真是爱有点脏，路人心色匆忙，孤单脆弱不安都是平常。你低头不说一句，你朝着灰色走去，你住进混沌深海，你开始无望等待。你低头不说一句，你朝着灰你住进混沌深海，你开始无望等待。哎，开始双十一，哦，二十二。快乐缺点勇气，
浪漫且点失意沉默，一句一句都是秘籍，都清醒都独立，忘窒息。你低头不说一句，你照着灰色走去，你住进混沌深海，你开始无望等待。你低头不说一句，你照着灰色走去，你住进混沌深海，你开始无望等待。啊啊啊，哦哦，谢谢无糖果冻谢大的荧光棒雨，荧光棒雨，谢谢天天百拉百百万拉的皇冠，谢大的礼物刷屏，我是不是应该打个伞了？快乐缺点勇气，哇哒哒哒哒哒，你的一寸一寸填满欲望。你低头不说一句，你耶，那首别找我麻烦呢。谢谢二二三四。非洲人，非洲卡了，那我停一下。好了，那我继续了啊。是不是我刚刚在下伴奏，还是以为你们在刷东西才卡？重来一次啊！别找我麻烦，打个伞。是故意的吗？是我的嘴碎了吗？这一天竟然每件事情都失算，只想绕个弯，却绕到了飞机场，发现没钱在身上。哦，乌云乌云快走开，你可知道我不常带把伞，带把伞。哦哦，乌云乌云快走开，感觉你在挑战我的乐观的乐观。哦哦，你还想怎么样，搞得我快抓狂，求你帮个忙，乌云乌云别找我麻烦。我记得这首歌是《乘风破浪的姐姐》里面有个舞。是注定的吗？我穿上了白衬衫，那一杯咖啡偏在我身上倒翻，不如泡一汤，涨点它却刚打烊，妙不可言的下场。啊，乌云乌云快走开，你可知道我不常带把伞，带把伞。哦，乌云乌云快走开，感觉你在挑战我的乐观。阳荧光棒搞得我快抓狂，卡死了，求你帮个忙，乌云乌云别找我麻烦。别卡别卡，求你别卡。
吧，耶，太好了，来吃个糖，你看，哎，开始了。乌云乌云快走开，你可知道我不常带把伞，带把伞。哇哦，乌云乌云快走开，感觉你在挑战我的乐观的乐观。哇哦，你还想怎么样，丢托子快抓狂，求你帮个忙，今天今天我还没通关。乌云乌云快走开，你可知道我不常带把伞，带把伞啊。乌云乌云快走开，感觉你在挑战我的乐观的乐观。哦哦，你还想怎么样怎么样，快抓狂。乌云乌云别找我麻烦， No no noNo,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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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找我麻烦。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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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找我麻烦。别找我麻烦。我的糖拿了一堆，一直没有吃，后退了两步，一直看到你们在说，先写可乐没气儿了。还有固定资产，就完了。这个糖，我应该去买一个，还好只是小包的，不然我就全吃完了。物理不会，反正你们点的歌我都不会，完了，不连麦，不连麦。雷当我随风刮。不会不会不会，谢谢小学男生祈祷。我会的歌就那么一百多首，还没学，还要在持续更新歌单中哟。我的歌单我都找不到了，我在这儿。白羊不会，白羊双子都不会。迪士尼在逃公主新歌，新歌我刚刚已经唱过了。星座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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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孤勇者我没有伴奏。星辰大海呀、啊。锁链接星河，好熟的一首歌。锁链接星河，锁链接星河，是不是我在抖音刷的这首歌？下次学一下吧，感觉好熟，感觉抖音就经常刷到。怎么唱我突然忘了。我愿变成一颗恒星，守护海底的蜂蜜。 It's my dream, it's magic, 照亮你的心。 To your eyes, 有多远的距离，穿过人海也停下来，趁现在还有期待、哎、会不会我们的爱会被风吹向大海，不再回来、哎哎哎哎、每当你想我
在黎明，岂有爱有多远的距离，穿过人海别停下来，趁现在还有期待。爱会不会我们的爱会被风吹向大海，不再会爱爱爱爱，每当你向我走来，告诉我星辰大海。呜呜呜呜趁现在还有期待，会不会我们的爱会被风吹向大海，不再回来。爱爱爱爱，每当你向我走来，告诉我星辰大海。呜呜呜呜，会不会我向你奔赴未来，你就是星辰大海。呜呜火焰充斥，热得很心，长夜里朝我前行。哎呀，太久没唱了，好难啊，救命。还有什么歌来着？梦里花也，梦里花也很久没唱了，但可以试一下。得了吧，张小姐。没开空调都觉得好热。谢谢长在天上的唢呐的圣诞树，谢谢大家礼物刷屏，谢谢拜瑞阳，谢谢肚子饿别了，谢谢。夏天你学人抽烟，还以为可以获得快乐像童年，为一点特别把此事反复那年，严肃像拍杂志封面。2018年前些你染上失眠，入夜后读小说读到快有幻觉，若有趣情节在现实都不明显，靠着床沿思绪还在游街，多少次人海中隐秘的浮游，拥挤的空气再多带些一口，地铁隧道墙壁忘不完的石头，那时候张小姐你有或没有，那时候张小姐你有或没有，突然很拼命才能一直的念头，要打翻马虎皮开一个出头，最终只能握紧栏杆按着你的手。是的，得了吧，张小姐。1998年，你偷看粤语老片，闭上死心白眼，缠绵的谁的脸？虚度20年，幻想未跑尽片，没遇到风铃肚皮那一面。多少次人海中隐秘的浮游，拥挤的空气再多带些一口，地铁隧道墙壁忘不完的石头。
那时候张小姐你有或没有，那时候张小姐你有或没有，想念人走的前夕年末日清早，在一边马四下完成了虚构，车厢飞起来的时候松开你的手。张小姐你有或没有，想念人走的前夕年末日尽早，在一边马四下完成了尽头，只能为你来的时候松开你的手，松开你的手。歌词好口糊啊，太快了，得了吧张小姐，为什么没有得了吧王天草。等一下零点半下播，因为零点半，谢谢大家的礼物刷屏，因为明天要公演还要洗头，虽然还很兴奋，但是还是去洗头吧，还是去安静躺床吧，虽然不一定能睡着。卡了是因为我刚刚在下伴奏，我刚刚下载那个梦里花的伴奏。天空透露着微光，照亮虚无迷惘，在废墟残垣之中寻找唯一梦想，古老的巨石神像守护神秘时光，清澈的蓝色河流指引人世方向，穿越过风沙划破了手掌，坚定着希望去闯，唯一纯白的茉莉花盛开在湖泊色月牙，就算失去所有都策星，对，生日公演唱的就是这个版本，是歌手版的梦里花。我那条裙子还在我的那个
红凳子里。古老的巨石神像守护神秘时光，清澈的蓝色河流指引人世方向，穿越过风沙，划破了手掌，坚定着希望去闯。为纯白的茉莉花盛开在琥珀的月牙，就算失去所有爱的力量，我也不曾害怕。穿越千年的石板画，刻画着永恒的天堂，轻轻拾起满树全身的伤，我从不失去所有爱的力量，我也不曾害怕。哟，我感觉很久没唱这首歌了。谢谢大家的留刷屏，谢谢小学男生的祈祷。最后三首歌就准备要去洗头了。日常最后三首歌，你是我不唱，也不唱，删了吧是什么？不会，删了吧是什么歌？哦，是，什么吧是，不如你把我删了吧，是不是抖音歌？哎，唯一好，哎，唯一好像我之前想学没有学来着，怎么就是哎，唯一也不错，谢谢四七。什么？要不你把我删了吧？要不你把我删了吧？是不是？烟火里的尘埃，感觉好难啊！百年孤寂。大艺术家不唱了，太快了，那歌词唱不完，说实话。推门。耶，花容不唱了，有 rap。 杀气不藏，勇气不藏。漠河舞厅，漠河舞厅咋唱呀？感觉找不到调啊，总觉得找不到调啊。如果有时间，你会来看一看我吧，看大雪如何衰老的，我的眼睛如何融化。如果你看见我的话，请转过身去再惊讶。晨风树害怕。调不是这个调啊。金泽的。什么 key 啊，我听一下。见过极光出现的村落，也没有见过有人在深夜放烟火。晚星就像你的眼睛，杀人又放火。
我，你什么都没有说，夜风轻扰我，太高了。偶然见过你，花园里有晴片无情，灯光里都冷了全息，在1980的漠河舞厅。如果有时间，你会来看一看我吗？看大雪如何晒了它，我的眼睛如何融化。如果你看见我的话，请转过身去再惊讶。我怕我的眼泪，我的白发，像羞耻的笑话的笑话。太高了，救命啊！原调太高了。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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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，也没有见过有人在深夜放烟火。晚星就像你的眼睛，杀人情急烽火，你什么都不必说。哎，请进请进，给你给你给你。我没听到，我刚才唱歌，我在直播。太牛了，这都不听见，我戴耳机直播呢。给你，谢谢，没事，拜拜拜拜。我放声音放好大，请让我可是你惹怒了生命。是王毅，他过来借东西，借道具。都怪你善良冰冰，在一个人的漠河舞厅。如果有时间，你会来看一看我吧？看大雪如何衰老的，我的眼睛如何融化。如果你看见我的话，请转过身去再惊讶。笑话，如果有一天我的心愿突然倒塌，真实的花园没有花，广播里的声音嘶哑。如果真有这天的话，你会不会忍下我出发？好高啊。起高就是这个调，它这是男 key， 我要高八度唱。哪起高了？谢谢大家的礼物刷屏。嗨的歌，还有两首歌。什么歌呢？夏日回音不会，但是我听了很多遍，但我不会。太空。
可能会卡一下的下伴奏。这个网真的是足以了。错过了，错过了，不好意思啊，太沉醉了，太沉醉了，我还以为要听歌，结果我要唱。航行太空，行太空，是你在怂恿我，又一次又一次在深夜发疯，有人回首有行踪，是你在舞动，我又一次又一次你在洪水中，我的窗口潮汐随风翻涌，你的举动都是水中黑洞，现实的梦你从不痒不痛，不见我困窘，我始终漂流，航行太空，行太空，是你在怂恿我，又一次又一次在深夜发疯，有人回首有行踪，是你在舞动，我又一次又一次你在洪水中。好久没唱，有点不记得调子了，中间有点调子唱错了，谢谢大家的礼物刷屏，谢谢天泉。双十二买东西了吗？我反正没买，我在直播。好，等下最后一首歌溜了。哎，我刚刚想到最后一首歌唱，不是，我刚刚想到最后一首歌唱什么来着，突然又忘了。想买一件就是圣诞节穿的毛衣啊，红毛衣什么的，就是很适合，很适合圣诞节那种红毛衣，可以出去吃饭饭的时候拍照照。好恶心心啊，还说叠词词就可以，就是有那种圣诞气氛氛的那种感觉。觉只闻闻我不会唱唱呀，我不会呀，
阿拉斯加今天唱过了呀，妈耶。啊哟，哎呀 ，sorry， 门铃啊，门铃可以下次唱。哎，小丑拉大手可以吗？但是我觉得好像总是听，有没有什么不怎么唱的歌？燕无歇呀，燕无歇，多憔悴，哎呦呦呦呦，他怎么一开始就有心多憔悴，爱赋予东流的水，舍命奉陪，抵不过天空不作美，往事回味不过是弹指一挥，日复日往，转秋水，恕我愚昧。你爱着谁，心徒留几道伤，我锁着眉，醉思相思断人肠，老燕纷飞，寂寥的夜里泪两行，竹断遗憾，长故人自难忘。你爱着谁，心徒留几道伤，爱多可悲，恨彼此天涯各一方，冷月空对，能否说我出花凄凉，我爱不回，刻骨凝阑成霜。你爱着谁，你爱着谁，心多憔悴，爱赋予东流的水，舍命奉陪，抵不过天空不作美，往事回味不过是弹指一挥，日复日往，穿墙老夜纷飞，寂寥的夜里泪两行，竹断遗憾，长故人自难忘。你爱着谁，心徒留几道伤，爱多可悲，恨彼此天涯各一方，冷月空对，能否说我出花凄凉，我爱不回，刻骨凝阑成霜。你爱着谁，心徒留几道伤，我锁着眉，醉思相思断人肠，老燕纷飞，寂寥的夜里泪两行，竹断遗憾，长故人自难忘。你爱着谁，心徒留几道伤，爱多可悲，恨彼此天涯各一方，冷月空对，能否说我出花凄凉，我爱不回，刻骨凝阑成霜。抖音神曲燕无歇，好像他七叔还有一首歌，忘了叫名什么名字了，但我不会唱。哦，踏山河，一笑破苍穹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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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是吧？对，谢谢小薛男生的乞讨岛的皇冠。好了，准备溜溜球了。一笑破苍穹，哒哒哒哒，把婚相归安了。谢谢小薛男生的乞讨岛，小薛男生的乞讨。谢谢今天天气超级好，谢谢二狗子爱吃柠檬，谢谢无糖果冻也很甜，谢谢都策星，谢谢玉芥木，谢谢云中绽放的草儿，谢谢无嘻嘻嘻六 v 六，谢谢天天摆烂啦，谢谢可乐没气儿了板，
谢谢 Pili， 谢谢 ZZ7849， 做梦都在想姐姐，谢谢长在天上的大唢呐王天丑，谢谢想吃这个那个，谢谢小南想疯掉的脆弱妈粉版，谢谢福镇，谢谢麻油拌面，谢谢2234，谢谢 Zero 王，谢谢一颗丸子脆弱版。你们知道吗？就是读一些赏声字要把它读完整，就是音频啊，不是音频赏区，你们知道吗？赏声就是那个第三声，哎，板晚晚晚安，对，啊啊啊啊，对，要把那个调值要读清楚，这样呢才能有抑扬顿挫的感觉，这样说话呢才会有语调，这样大家听起来才会比较的吸引人。学会了吗？是不是感觉能学到东西呢？在我这里面，谢谢康康，晚安，晚安，大家好，给大家讲一个相声。相声的那个绳子呢，它是一个轻声相声。对，还有那个语流音变，就是语流音变就比较复杂啦，很难讲啊，下次再给大家讲。胡普怎么了？看不起胡普了？看不起塑料普通话了？烦死了。还有一个，哎，我不敢切歌，还是这首歌吧，求求他。就是我刚刚想说什么，我刚看到一个什么脆弱妈粉，就是我今天不是发了一套照片嘛，然后那个摄影师他突然之间 cue 我，他说你是不是女粉比较多？我说为什么你这么说呀？你为什么这么说？然后他说他去看了一眼评论区，说就是大家就是说话的语气都特别的，就是你们懂吗？然后我就不知道该说什么了，我就发了一个那个笑的表情，懂吗？那个 emoji， 就发了四个那个表情过去，就没有回他了，就特别的，对，特别宠溺，嗯。所以你们别再说我是那个什么东西，你们别再说我了，你们自己也差不多。对，你们还说我喜欢用叠词，你们自己差不多。你自己的语气，波波都是，对，都是正经人。嗯，他们说什么，就里面总有人喊你喊说什么妈妈粉呢，各种就喊一些，反正他后面都没好意思说，他发个语音说，我就看到你们有一些人就喊就什么妈妈粉报道啊什么什么，反正还有些好了，就这样，没什么别的了。晚安，晚安，晚安。嗯，全除我之外，全员夹子音，只有我就是大爷音。晚安，地球人，猛男。看我的眉头，有没有那种港风的感觉？听这个音乐，然后哎，脱糖了，哎呀，音乐没了。好玩。等一下，换个滤镜呢，换个滤镜。记得吃药，等下别人。新人刚进来以为我是什么啊，要记得吃药。有没有港风滤镜？感觉我眉毛不太舒服啊，多损。下次我要去纹个眉毛，我都不会画眉毛，你们总说我的眉毛画的丑。有没有港风？你就我去纹个眉毛就
就说啊，我去纹了眉毛了，没办法画，不是我画的，是那个纹眉师纹的太丑了。嗯，对，那还是不纹了吧，算了，就这样吧。晚安，拜拜。希望你们不要做噩梦。